前有男朋友，而且是红尘看过后的患难之交，我怎么说呀？所以说我成不了。徐敏俊认定了我是展昭，对不起，展天笑。对不起，他说的。对不起，他说的。展天笑。那个啊，哎，他跟着呢。他。女字旁的他。为人啊。也不对。你怎么理？不是，你这样。哎，对，是不是雪人啊？叫他，你让。可以出了一点点酒，有点好。啊，来。我操！我操！哎呀，挂了。挂了，挂了。好的。那味道肯定不好吃，咸的。这个事儿对自己家里人的事儿，咱了解一下，这事儿挺，对啊，挺认真的，挺关键的。对，操，这个，那就这个稍等，我明白，稍等啊。挂了。应该是哪断哪儿好，也恢复了。大彪，不是他们下车，他们。他看我打球，然后学了一点。对。哎，美女，然后还战斗在八卦第一线呢。那必须啊！只有哪一天您不耍酷了，我才开心。我不耍。那个介绍一下，这是我老公的同事，从杭州来。杭州的。这位也会是。这世界很酷。